绿荫社区福气站的长辈们好幸福，继福隆大饭店每周三提供午餐服务后，位在美仑地区的六里屯面店从即日起每周二也要为福气站的长辈们烹煮好吃的面食。市长魏家贤特别到场颁发感谢状给面店老板，同时还亲手下面给老人家吃，场面相当温馨。六里屯面店的年轻老板搬了一桶又一桶飘散着浓郁香气的食材，来到了民运社区福气站的厨房，并且现场料理，要为福气站的老人家们烹煮美味的牛肉面大餐。这是继福隆饭店之后第二个提供民运福气站午餐热食的企业。因为我们在美仑，我们开店开业已经两年左右了嘛，那我们一直很想回馈这个社区，但是我们一直找不到可以回馈社区的一个方式哦，跟那个窗口，那刚碰到秀琴姐，那我就问她说，我看到我们福隆大饭店跟这个长荣站有在做配合，我说那我也可以起来参与这个活动吗？那秀琴姐义不容辞答应，然后帮我来联系接洽，让我们能够为这个民意社区哈尽一份力，然后来帮助这些回馈这些社区，然后照顾这些长者。因为我们平常我们本来就在做一些公益的活动，不止老人、小孩，还有一些失亲儿，我们都有在做。那刚好只是在这个民意社区，我刚好有这个机会，能够让我们来参与，也谢谢这个地方的帮忙，也谢谢里长的帮忙，也谢谢市长帮忙。市长魏家贤也特别到场，穿上了围裙，戴上手套，亲自下面充当一日大厨。加拉面，对，加拉拉面后，他最困难的后，他加要不然没有把它打翻，面会粘在一起，所以直接把它下去。下下去，对。来，好，等待他第二次滚，再给他个几十秒。今天非常开心哈，那也要特别感谢我们民运社区，吴理事长还有总干事跟我们民运里的里长李美静里长。那特别要谢谢我们非常有爱心的六里屯我们的老板王天仪王老板哈，他知道我们民运这边有一些长辈在福气站这边，有需要供餐的部分，那他义不容辞，今天哈开始。就准备了非常丰富的餐点，我刚刚看到是有牛肉面，还有一些小菜。那在每个礼拜二的时候，他都会提供这样子的一个餐点服务给社区的长辈跟老人家一起来享用相关的美食。那我们在此要特别谢谢有爱心的店家。那礼拜三的时候还有我们福隆饭店的美食哈也会提供。那我们在此要谢谢这么多的店家来支持我们相关的福气站跟我们相关的一个。社会需要关怀的一个对象哈，我们以患难施工所的身份特别来颁证感谢状。那刚刚也有来制作一些美食哈，那各行各业每一个行业都有每一个行业非常辛苦的地方，那我们真的也体会到说煮一道美食真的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那我们看到长辈非常开心，那我们就能够心满意足的让更多的人来分享更多的喜悦。香喷喷的牛肉面还搭配了好几盘的开胃小菜，老人家们吃得好开心。刚刚好加吧，很好吃，很好吃啊！谢谢啊，你自己也会煮牛肉面吗？我不爱吃。就吃起来感觉怎么样？吃起来蛮香的，那好吃，好吃啊！阿姨，你觉得好吃吗？我们前几天就听到里长讲说，王老板要来这边请我们吃牛肉面。我真的是谢谢刘老板、王老板。很高兴哈、哦。很高兴啊。他吃的感觉怎么样？味道很好，我们时常去吃啊。很好吃。很好吃啊。如果不吃牛肉的长辈，还有香喷喷的炸酱面可以品尝。未来每个星期二，民运福气站的老大人们就有最美味的面食可以享用了。谢瑞慧，欢迎报道。